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钱。这个已经到亚宠展的门口了。观众日这一天人特别的多啊，大家都是拖着这个行李箱啊，大箱子、小箱子来的，都是来薅羊毛、扫货的。还好我们有这个iPad，就特别方便进来。来 B 站展台的玻璃房内，我看到了我们的小太阳。我们小日头有3张照片啊，还是有一些排面的。来亚宠展最少不了的一件事情，那必须得是撸猫了。虽然我不觉得别人家的猫比自家的猫香，但是胜在这里的猫多呀。你在这里可以撸到各种各样大大小小的猫咪。哦天哪！撸猫党在这里一定会一本满足。当然，除了猫猫，还有这个可爱的狗狗们。还有这些不一样的门宠们，当然也免不了会出一些乱子。啊，你们这个不太合适吧，兄弟？这大热天的，你们也不要这么躁动呀。哇，不是这个兄弟就别为难兄弟了呀，这么多人看着呢，哇，快收手吧，收手吧，受不了了。也不知道太阳在家怎么样了。我来查个岗看看。太阳，在家里还乖不？啊？还乖吧啊！好好睡觉啊，中午好吧？好了，你睡吧啊！查完岗了，拜拜。这边呢是我们临时组建的薅羊毛小分队，咱们的队长是 B 站知名养猫大户喵放送啊。今天的产品体验官是他们家可爱的爆米花。弟弟，哎呀，是的，这个我吃啊，这是我们一天薅下来的羊毛，不是特别多。哦，贴贴纸，好可爱，它这个很可爱。谢谢。还不要剧透啊，是每天发给粉丝的。我不会，我视频真的是。开玩笑。好，我是第1粉和第2粉。对，谢谢。很难得有粉丝见到我，谢谢你。然后这边的话也有那个喵啦啦、大李姐、喵放送。Hello。这边呢是李喜猫的微博粉丝见面会现场，我也上去要个签名吧。啊，喜猫，我是李王，谢谢喜猫。不用客气，谢谢。那先签我的吧。哇，喜猫写了这么多啊！是呀。那怎么办？我只想写个名字。可以啊，就写个名字吧。我做小太阳，我喜欢小太阳。好，喜欢多乐头。疯狂了。谢谢大 V 姐。小太阳是给你的哟，小太阳是给你的哟。这边现在也是5点半了，马上就要闭馆了，我们今天就要先撤了。然后明天呢就是 B 站这边的一个活动了，然后我早上11点钟会来 B 站这边参加活动啊，然后我们就是明天见啦。